这个他那个什么电缆已经拆下来了。啊，你给我看看去。也拆下来了。就这样放的，放一堆啊。他他妈怎么给他过磅是不是？我找我老婆怎么弄吧？老婆你说说。我都问老婆怎么弄吧。对呀，放锅底上一个一小锅的嘛。他今年要是给2万块钱，等着他来呀，那个意思呀。等着他来啊。行吧，烧的水你给它倒上去。你不用看，有什么可看的？有什么可看的？哎，不是这儿，不是这儿，那没有热水，那个壶，那个红壶，啊，是不是烧好了？你看一下。好，那我看一下什么？都没有，看不见。没查。这个他把钉子丢不了，这一好钉子。